要被电视剧骗了，这才是真正的慈禧太后。图六扮演观音洗版慈禧太后，清朝末期的统治者，掌控了清朝大半个世纪，她的一生极具传奇色彩。关于慈禧的容貌一直为人所津津乐道，现在来一组老照片见证。看完后发现被电视剧骗了很多年。慈禧，极孝钦显皇后，叶赫那拉氏，咸丰帝的妃嫔，同治帝的生母，光绪帝的养母。她年轻时的颜值还是颇高的，加之博学多才，能书善画，书法长于行书、楷书，绘画则有花卉等传世。慈禧一生奉行的准则就是精致的装饰自己，平生享受过着奢靡无比的生活。他晚年实则爱上了拍照，因此才有了一组珍贵的老照片流传于世，人们才能一睹老佛爷的真容。唐尔是当时最为接近慈禧的女性，她曾在回忆录中记载，我看眼前这位皇太后乃是一位极美丽极和善的妇人，猜度其年龄至多不过40岁，身体各部分极为相称，美丽的面容与其柔嫩秀美的手，苗条的身材和乌黑光亮的头发，嫣然一笑，姿态横生，令人自然心悦。图为 cosplay 的慈禧扮演观音菩萨，真的太喜感了。注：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